好了，老子，你回家吧，搁这边待着。你给我闪开，不然我翻脸了。行了，其他你都看到了，我也没有必要再做隐瞒了。就是你想的那样。董小七，我跟了你6年，什么苦没陪你吃过？现在你有钱了，就这样对我，你还有良心吗？你也不拿镜子照照，要身材没身材，要脸蛋没脸蛋，还怪七哥移情别恋，醒醒吧你！脾气够大的呀。七哥，你看他还要打我，你竟然还护着他，在你心里难道就真的没有一点点爱了吗？行了，别闹了啊，我是爱你，不过那只是以前，人都是会变的。这卡里有100万，房子归你，还有这台车，买你6年的青春。不怕承认对你有多眷恋，想你的时候，谢谢了哥，你把这一点仅存的钱也给我了，我还能扛住，把你嫂子弄好，我也就放心了。对了，公司破产的事情，一定记得帮我收购入股。来，把这个拿着。哥，拿着吧。你来的正好，把字签了，多一秒我都不想看到。这是你给我的。这是我给你的，一共258万。我从当初你一无所有就选择跟了你，我看中的是你，不是钱。罗小西，你低估了我陪你走完余生的决心。还有我呢，我听孙天说，还真以为你要跟我们绝交了。没事儿，天塌下来，哥几个陪你一起扛。老公，其实每次见你我也着迷，无论你我各有角色范围，就算再寂寞。